曾呼召一群蒙恩的人，一同拉上船身向外邦航行。十字架要高高的被举起，无数的灵魂哦将被赎回来。在远处观望，人作成为王，新时代的百姓，跨时代的复兴，庄稼收了，收割到了，他曾整个城市，他在远处观望，人坐着为王，新时代的百姓，跨时代的复兴，庄稼收了，收向外邦航行。